应该说两位选手都是由合作金库在等于支持的选手了。是，哇，好球！机会来了哈、哇，举拍也稍微晚了一点啊。是，刚刚这个举拍的动作，当然是一种表示有点宣示领土的意思啊。是啊，就是有时候在看，最主要有没有碰到运气了。对，啊不，通常这个要碰到运气的机会应该不高了哈。但是曾经有一次了哈，就是在记得应该是2011年那时候，就是世青在桃园比赛的冠亚军，男单的冠亚军决战，就是现在我们知道很有名的这个 Orson， 他在打那个马来西亚的朱华，而且他是在20-19的局末点的时候，他有一个往前的杀球，结果朱华迪在后场他已经跌倒了哦。结果那个杀球就在往前，结果一打到朱华迪的球拍给弹回去，结果那一场球被朱华迪逆转。所以到最后是 Orson 哈那一次事情打到亚军。也许原先有机会是冠军的了哈，是没有那个是八宝球，你知道吗？我们说了一定赢的，对，结果偏偏就打到他的球拍，结果弹回来。不过有时候这个的确啊。有些人就是有这个拿到冠军的命了哈，是啊、但是相对的，因为这个奥赛神他自己努力的结果，他现在的他已经在世界，他已经拿到了这个奥运的铜牌，但是朱华现在来说哈，算是还是整个没有打出很好的成绩。对，虽然奥赛生啊，在这个他的这个之前的队友约根森的这个阴影之下，他还是自己闯出了一片天啊。是。反观朱法迪啊，前面有李宗伟，他自己感觉上好像就在这个大的阴影之下，永远没有办法出头天了哈、刚刚有可能出界。好球，这次。果然在速度上林俊逸也是他非常重要的一个攻击的武器。是，其实林俊逸在这一局能够自己能够好好的把这一局后给经营下来，甚至拿下来的时候，在整个气势上他会比这个陈彦准要来得强。为什么？因为陈彦准他的心理压力可能就会产生。对，尤其他多多少少有一些心理的阴影存在了。对，所以他的心理阴影是在半年前101第一次全国羽球排名赛，在乙组赛事里面呢，他是拿到了第4名啊，跟甲组球员的门槛呢、前3名获得单打前三名的选手晋升甲组，刚好就是差那么一条线。对。哇，往前球还是没有戳好。对，当然，一般来讲，像是羽球排名赛，尤其对乙组选手来讲啊，有点像那棒球选手，像类似像日本，我们用甲子园来形容好了啦哈。真的是你拿到前三名的话，真的是身价倍增了，完全翻涨过来。现在陈彦准他一直在失误。这球有没有？应该碰到、有没有碰到球拍？关键是，当然裁判是判有碰到球拍啊，球拍啊，所以这一分呢是应该由陈彦准给拿下，比分现在变成6-3，刚刚也终止了林俊逸连得5分的攻势。军体板 OK 哦，可以 play。林俊逸在8强赛呢是打败了这个台中厚重高中的廖品阳，廖品阳也是一名相当出名的一位高中选手了。是，哇，又是幸运球，哇，这幸运球的确很容易让陈彦准的这个士气啊受到一些挫折哈。
这个进入这个四强的男女单来说哈，有三个姓陈的，一个只有一个姓林的。我们讲这个陈林满天下啊，在羽球赛事里面啊，的确真的是见证啊。除了志平高中的，我们看到陈彦准跟林俊逸啊，这两位选手，画面上我们所看到这位就是林俊逸啊，这位是陈彦准。那么另外一组的准决赛呢，是两位姓陈的兄弟啊，不但是姓陈的兄弟，而且也是高雄中学的同学，是陈孝成跟陈继廷，两位呢也是相当出名的选手啊。陈继廷呢是应该说是去年 U17 国内选拔赛的冠军，而且呢也拿到亚洲 U17 的金牌，第一次我国参加就拿到金牌，就是陈继廷所展现出来的。那陈孝成不用说了，今年 U19 跟 U17 的选拔他都是拿到冠军，双料冠军。好，现在比数给拉开了。最主要的原因在哪里？是陈应该说是陈彦准的，他的失误是不是比较多一点？对，当然，就尤其在这一局，他的失误就来得多，而且在整个林俊逸的往前的掌握，这一局跟第一局的整个状况就有很大的不同。再加上这有时候就是风向的问题。对，再加上林俊逸有两个非常关键的幸运球了哈。对，好，变线。又出界了，对，可惜。这个出界球呢，也让林俊逸的11-5六分的领先来到了第二局的技术暂停时段啊。真的，应该说高中球员他的表现呢，总是比较不稳定一点的。在第一局的时候，陈彦准是11-8领先，没想到来到了第二局的技术暂停时段是5-11啊，等于是遥遥落后，相对来讲是差了9分啊。对，所以这个时候就是他必须要能够把自己的心情，是不是心理的压力给抛开，啊，这个是非常非常的关键，就是反正就是好好的把这一场，有时候就是像有之前我们就有介绍过哈，曾经有的有过球员，他打了4-5次的第四名。就是那么悲剧啊，打了非常多次的第四名了，但是因为到那个阶段的时候，他的心里就慌。他会说我又会不会是重蹈覆辙，但是心里一慌，没有把这个整个战力还有注意力集中在球场上，他就一直到最后越打越缩，对，到最后没有办法做很好的发挥。 11-5 play。Service over 6-11。陈彦准在前几场的赛事呢，应该说除了在第五轮的时候啊，碰上了李延玉啊，是打3局之外，其他。应该说其他各场比赛啊，总共打了6场比赛，其他5场比赛都是直落二打败对手。哎，这个球非常聪明，打了一个变速。对，等于这个变速球等于说几乎快到对手的球拍，他突然有点下坠下来。是，这个球打的是一个很大的打毛的劈杀了，到最后这个球应该会有多少会有一点爆开。这个打毛的劈杀刚好又打直线是比较少，一般我们打毛是大部分都打斜线的多。打斜线，好，来到了第二局的下半，看起来陈彦准呢是连拿2分了，多多少少也会给林俊逸一点小小的压力啊。陈彦准是在半年前的105年第一次排名赛，在四强赛是输给了陈俊成，在30名之争呢又输给了黄玉佑。机会来了啊，还是网前球的一个不够细腻了哈。是，当然这个防守也是因为受制于对方的进攻。没有办法完全打到自己想要的位置。
OK, play. 哇，好球，这球怎么打出来的？是用腰力打出来的。对，这个球他没有打变线，他没有打滑拍变线的出，他是直接用腰力把这个球直接做对角的扣杀。通常这个选手在训练跟比赛的时候都很容易受伤，像这种打法是比较容易受伤的打法。这个多少？不过有时候这个在球场上啊，就是比较打法要不容易让对方给揣测出来了，不容易让对方给预测到啊。哦，这球好球啊，有机会攻击。双方的这个应该说球速来回都是原来林俊英呢是压制对手的一方，后来变成被对手压制了。Okay, play. 哇，一旦让林俊逸呢有这个跳起来攻击的机会，的确是让对手很难应付，很难招架哈。是，他在杀球的这个一刹那，会不会发挥他左手的指拍的优势，让对手觉得这个出手非常的隐秘？是，其实他的起拍动作也蛮好的，所以他的动作不大，但是下来的角度比较多，比较刁了哈。但是整体上的流畅，其实还是陈彦准的流畅是比较步伐，还有甚至整个在球场上的这个流畅，他是比林俊逸要好了一点。但是后续上在第二局这个阶段当中，他的失误来的比较多了，而且让这个林俊逸有比较好的攻击，但是他攻击尤其在第二局这些角度打得非常好。这球很显然把这个球挑起来啊，挑的距离又不够远，刚好陈彦准的意啊，在球场中央附近呢就直接起拍有进攻的机会，这球真的是挑得蛮高的。是，这个球其实在陈彦准来说他已经有一点误判了，但是林俊逸后场挑球的质量不好，让这个他已经在陈彦准已经往前跑了，但是这个球他往后推，但是可惜的就是他推的角度不好。这球应该多多少少也是不是也有用滑拍的打法？对，这个球就有滑拍打法。对，感觉上滑拍用的虽然不多，但是也是能够造成球整个等于是速度上或者是方向上的角度的变化。哇哦，这球应该说往前球的处理啊，突然做一个小角度的变化。让林俊逸呢再往前球，把这个球也挑得非常的高，而且距离真的是很近。对，现在陈彦准最大的问题就是他希望说能够把第二局就直接给拿下来，要不然的话打到第三局他会越来越危险。是因为林俊逸打法比较怪的关系吗？对，而且就是我们刚刚所说的就是他的压力问题。好球！哇，今天刚好打对手这个正手拍的这个斜线球啊，这个林俊逸可以说是他吃饭的地方，拿了不少的分数了。这一场球落败的一方啊，真的会应该说在三四名之争的时候，应该都是背负了相当大的压力在打球啊。按照我们这个排名赛乙组赛事的竞赛规则呢，是在单打获得前三名以及双打前两名的这个选手呢才能晋升为甲组啊。所以这场球啊是准决赛，赢球的一方保证是甲组球员，输球的一方还不一定。对，还要打三四名之争。对。
边买完电脑。OK, play.保球这次是等于是稍微有点变数，是一个虚空球啊，果然让陈彦准呢在往前处理的时候啊造成了失误。哇，这次打得非常主动，林靖宇啊，不断的调动着对手的步伐啊，往前跟后场。等于是都让对手陈彦准疲于奔命，而如果按照这样的打法，陈彦准的体能可能会消耗的比林俊逸还要多一些。对，哦，这球还是失误，调远了哈。好，现在林俊逸看起来的应该是势在必得。嗯。哎，这球陈彦准打得有点心猿意马，是，在底线呢，出拍也出得不是非常的积极，可能还是有多多少少有一些观望的态势。他大概知道，第二局大概是无望了，一定要打第三局才能一决高下啊。Game 哦，不断的失误又让对手连拿六分，在整个第二局呢，林俊逸有连得六分，又一次连得五分，光这两次得分就比对手多了11分，最终在第二局是以21-11领先。Level play。Service over.One love。好，现在陈彦准应该把所有的这个精神、所有的这个精力呢，都放在现在第三局啊，等于谁赢的第三局，谁就成为甲组球员。Love is over, one, oh.哎，这个跳球好高了，往前的放网质量不好。对，不论是林俊逸或者是陈彦准的哈，其实两位球员，我们如果用欣赏甲组球员的标准来讲，他们的往前球处理的确都是他们最弱的一环的。好，后场又出界了。对，3-1。哇，这球竟然挥了一个空拍，完全是一个隐形的失误。林俊逸让陈彦准得到非常关键的一分，避免对手呢把分数连续得分给累积上去。是，这一分对陈彦准来说相当的关键，对，相当的重要。如果这一分要输的话，4-1，对，有一点被拉开的，会被拉开的感觉，整个气可能就会松懈掉了，就垮掉了哈。所以怎么样紧咬对手，或许现在是陈彦准他必须要克服或者采取的一个步骤。好球，好球，这球打一个直线的近身攻击啊，刚好球走中。非常关键的两分。对。刚刚第二分呢是靠着对手失误之次，那么接着第三分呢完全是非常漂亮的制胜球。有时候打完前两局应该说是力气已经放尽了不过真的今天对这个两位年轻的选手来讲除了这个准决赛之外，他们还要接着打决赛。好球啊。刚刚特别谈到林俊逸今天打对手的正手拍的这个斜线位置特别好。是这一点其实目前来说，陈彦准对这个策略，对这样的这个大对角的绕头对角的滑拍攻击，他还没有做到很好的这种应用跟准备。好球近身。对，当然陈彦准他最
好的攻击武器就是刚刚像这个所谓近身的攻击了，直接下压下来，好像他比较少做一些滑拍的进攻。是，嗯。嗯，又出界了，很明显的出界啊。Drive is over. Five, four. 对陈彦准来讲啊，这个网前球自己处理不好，想往后场压迫又打得太长了，真的也是两难。嗯。攻击的机会来了啊。嗯。也是一样啊，他的直接下压式的进攻，强力攻击也让林俊也吃足了苦头。是，嗯。双方这个各有秘密武器哈，5-5是第三局的第四次平手。往前的失误。Service over. Six, five.如果高中选手往前的球处理的火候够的话，真的会取得非常大的优势哈。是，嗯。哦，这几球啊，其实林俊逸已经救得不错了哈。是。当然，最主要是主动全都抄在陈彦准的。这个拍下，所以他连续的攻击之后呢，最终还是能够得分。是，双方来到了第三局啊，整个这个进行的节奏跟情况啊，跟第一局比较类似一点，不像在第二局啊，林俊逸取得1-1啊，跟对手打平之后就是一路顺风了啊，有两次非常连贯的得分，一次连得6分，一次连得5分。Okay, play. 哇，要闪身做一个回拍啊！ Seven, 可是这个闪身。做的是不错，但是出拍的速度还是被压制住了。是，这个稍微个子比较高一点的，就是近身攻击算是比较合理的，但是在整个可能后续上双方面的这个攻击现在都能够拿到分数，所以往前会斗得比较厉害的。好，直接往前得分。Service over. Seven.林俊逸会不会认为这有可能是？来，等一下，会不会？等等，这种吼叫是不允许的啊，不要干扰现场。主审陈金谷先生特别要求双方选手好像不能。对着这个对方吼叫是不是这个就是有一种挑衅的行为所以这个我们也在这里呼吁说这个年轻的球员如果说要自我激励要叫的时候其实往旁边往后场往旁边要往后场对就是不要对着对手因为这是在即使地球里面就是一种挑衅的行为这个裁判可以判断可以给你警告甚至可以给你判犯规哇是一个滑倒让对手呢有一个往前放球的机会陈彦准好像他
每一局啊，从第二局到第三局都有一段时间有一些小低潮啊，是让对手不断的连续的得分。刚刚又是在7-6领先的情况之下，让对手连拿五分，反而是7-11输四分，来到了第三局的技术暂停时段。到底这段时间，陈彦准到底他出现了哪些问题？哦，就是往前的失误，还有就是他刚刚最主要就是他运气也不好。哦，这一球他的步伐刚好也是打这个脚步也打滑了，所以这一分来说，哦，算是他的这个运气来说算比较不好一点，这个也是最主要两个关键球了，哦，但是也有就是林敬义刚刚也有一个滚网的换网质量非常高质量的滚网，所以这两分来说这总共就有连续的三分，所以这个时候就是要看出你在陈彦准能不能顶住这个压力的。还不行。哇，哦，从刚刚这个回播的这个镜头看起来，这个林俊逸好像越打这个气势越旺，是有没有差起来？所以这个就是在往前的处理哈，就是大家都是在直线的方法，没有一些对角性的手法应用，所以到最后就是好像是往前的换网质量来说哈，都还算可以，但是变化来说相对的比较缺乏。对于高中选手来讲，他们放网的质量，当然我们也许是用甲组选手的标准来衡量了哈，会不会觉得是稍微粗糙的一点，是练习不够，还是整个球技还没有到那个，就是还有就是比赛的经验，整个来说哈都是还是稍微比较欠缺一点。但是我们现在所要看的就是他们的精神跟斗志，对对，哦，就是年轻球员你就是要拼精神，要拼斗志，任何一位这个教练啊，他在观察选手的时候，应该最重要的应该就是观察选手的精神跟斗志，应该是评断他到底具不具备潜力最主要的一个指标了，应该这样说哈，哦，这个也是最主要的关键。所以其实有很多这个选手在年轻的时候，在甲组啊大放光芒的选手啊，或许他们在青少年选手，不是最顶尖的，但是他们啊凭着自己的斗志啊，都能够为自己打出一片天下哈，这可能跟所谓的人格特质会有一些关系啊。像李宗伟应该就是标准的靠着苦练而成功的选手了哈。这球感觉双方打得比较有耐心一点，再发一点力。林俊逸打了一个直线直接落地的分，刚走的是对手的反手拍位置啊，所以增加了陈彦准救球的难度。来快一点，给你手，我看一下。当对林俊逸来讲啊，他应该说生涯最大的一场胜仗是在去年，等于是在亚洲这个 U17 赛事国内的选拔赛的时候啊，曾经打败了李佳豪。不过李佳豪在今年的105年第一次全国排名赛里面呢，已经率先拿到了冠军奖。是，所以林俊逸能不能成为甲组球员，当然这场比赛对他来讲是相当的至关重要，只要赢了就是甲组选手。哇，好，难道又被判过网击球了？球还没有过网。裁判陈庆谷先生的说的非常明确，这个球还没有过网。是，我们补述一下，就是球还没有过网，你就出拍了。是，所以就是过网击球。对。好，这一次应该说刚刚陈彦准，哎呀，可惜往前球还是没有处理好哈。Service over, 13-10。哦，应该出界。对。
双方在往后场来压迫的时候都很容易出界。那么除了这个可能对球场的生疏之外呢，或许对风向的判断都稍微不是那么样得心应手。是，嗯。抓到了，哎呀，可惜这个扑球竟然直接把这个球啊打到底线之外，太长了，球没压下来。是，好，现在回到了一分差了。最多的时候陈彦准在第二局呢，第三局曾经一度是落后四分，现在变成相差一分而已，对他来讲现在是重整旗鼓最好的一个契机。嗯，嗯，再往前要打一个过渡球，竟然是不是发力的时间晚？哦，不对的，发力的时间不对的。嗯，说整个打法这个球是失误的，有一点比较唐突一点。嗯嗯，当然，刚刚他是从后场奔跑，快速奔跑到前场，可能出拍的准确度啊，也受到了一些影响。嗯，哇，这球，嗯，最终呢，林俊逸没有选择出拍，是，结果是被判出界限审，底线的限审啊，做了一个这个球出界的手势。是，嗯，当然国内的乙组赛事啊，是完全采用这个限审人为的判定啊，并没有什么所谓的鹰眼或电脑的设备，没有。是，嗯，但是这个球其实判定的哈，你也不要跟裁判有所争执啊。哦，不可能改判，不，这个是没办法改判。主审有没有可能改判？嗯，主审有可能改判啊，是，但是你跟这个主审裁判争执的话，哈，对你来说也没有比较好的，对，比较有好处。嗯，哦，刚刚林俊逸这个回拍啊，啊，陈彦准的这个脚步完全来不及，嗯，连回拍的动作都没做到。嗯，哇。这球有点画蛇添足了哈，似乎想要做一个两次动作，没想到这动作没做完成，直接把球给甩出了界。相对的，现在这两分来说，对陈彦准就非常的关键了。对，嗯，因为你只要被对手拿开的话，哈，就是在后场关键时候被对手给整个比数给拉开了。哇，哦，这个球很明显的啊。嗯，挑的还不够深，不够远啊，是让林俊逸呢直接在底线之前三步的地方就直接起拍，直接重拍得分。嗯，哇，哦，现在这个时候真的有点兵败如山倒啊。是，好不容易陈彦准刚刚追到12-13，仅仅落后一分，又被对手打了5-1，现在反而还是回到了五分差。这是第三局啊，等于林俊逸领先对手。陈彦准最多的分数是，嗯，哦，哦，这个球被抓到了哦，嗯，好，这次当然，林俊逸并没有所谓过网击球了哈，是，那今天呢已经有两次被判过网击球了，对，嗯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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嗯，这球好球，是啊，其实对陈彦准来讲啊，他应该，把过去啊，在第一次排名赛，半年前第一次排名赛啊，在四强之后啊，连续两场都输球这样的阴影给甩开在后啊。嗯，我感觉上他到第二局、第三局还是好像有点打得不是太顺手，失误多了。对，嗯，让对手有太多比较好攻击的机会。嗯。好，现在已经来到了这个比赛的赛末点了。对，而且一口气林俊逸有6个赛末点了。嗯，换言之，在未来的6分当中呢，只要拿到一分，就可以拿到比赛的冠军，而且保证进入前两名。当然，更重要的是拿到甲组球员的资格啊。嗯。哇，最后竟然是靠着一记幸运球啊，顺利的打败了陈彦准，林俊逸啊，闯进了105年第二次全国排名赛男子乙组单打的冠军赛，而且保证已经取得了甲组球员的资格，因为按照竞赛规程，只要在这个排名赛乙组赛事在单打部分拿到前3名的话，就是
所谓的晋升为甲组球员。是啊，确实在整个来说，尤其在第一局的整个状态，陈彦准表现得非常的稳，非常的这个好。但是从第二局开始以后哈，他确实在尤其在准头上也失掉了，而且又最能够让林俊毅在整个攻击打得比较顺手的。相对的他在战术上面做一点调整，就是我们所说的你让林俊毅的往前晃的。的这个质量能够放得很好，所以你没有做一些我们所谓的之前有谈过的限制性的打法，哦，就是稍微把你压远一点，让你不会晃得往前晃得很好，这一点，哦，他没有做这样战术上的调整，所以这个，哦，是最主要的。而且后面当然林俊毅就越打越顺，而且这个整个陈彦准的这个压力好像是感觉就是越来越大。对，那么林俊毅呢，他是经过了三局的鏖战，先输一局，再连赢两局，最终的比分是17-21、21-11、21-14，取得了105年第二次全国羽球排名赛男子乙组单打的决赛资格，当然也顺利的晋升为甲组球员。在这边还是要不免俗套的要恭喜林俊毅终于闯关成功。好，今天这场比赛转播到这边告一个段落，我们先休息完。